工人为了报复老板，竟把捕捞大虾的渔网套在头上。可老板得知后，非但没有将他们辞退，反而在这反常的举动中发现了天大的商机，于是又不惜贷款100万承包虾塘，并在大虾膘肥体壮时，高价请来当地的村民连夜进行捕捞，然后迅速送往附近的工厂进行清洗。接着工人会将虾头去除，然后去头后的大虾会被放到加工线上，在这里会有工人给虾测试温度，确保它们足够新鲜，接着便可以开始进行去壳，再将背后的虾线全都清理干净，最后将虾通通捣碎成虾泥，就可以往里加入淀粉、白砂糖等调味料，等待配料充分搅拌成团后，放在案板上反复拍打和揉捏，直至成条状后再统一送入烤箱，低温烘烤6个小时。烤制好的面团犹如板砖，十分坚硬，需要借助破碎机将其研磨成粉状，再倒入膨化机，利用高温高压将颗粒膨化成虾片，最后再裹上海苔碎，制作成酥脆可口的鲜虾片。除非你对鲜虾过敏，要不然真没理由错过这个赵辉家的鲜虾片。1大桶波波海苔味，1大桶鲜香原味，到手2大桶，你看看才啥价？关键还是非油炸的，小朋友吃着也放心。鲜虾含量大于等于20%，每一片都裹满了鲜香的粉料和海苔碎，又薄又脆的浓郁鲜虾味。追剧无聊时抱着一片接着一